朋友大家好，欢迎你来收看 Formosa 音乐厅，声声拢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今天要和大家来分享的主题是歌谣中的台湾俗语。俗语有人讲是俗言，也是讲言语，是一种民间的文学。俗语嘛是咱老祖先代代相传落来生活智慧甲经验啦，短短一句就会当真传神来比喻，也是讲界定一个事实啦，甚至安尼甲引导出一种人生的道理啊。嘛是因为安尼，俗语也经常被巧妙来应用伫戏剧、小说、散文、诗，也是这个歌谣内底啦，和这个作品产生活泼性，甲着伊的说服力啊。囡仔时阵所学着的俗语呢，我印象上深刻的就是“蛋咧惊死，啊棒是惊飞啦”。迄阵吼，啊，阮住伫即个草地田庄嘛，啊，家境毋是讲真好啦，啊，散车囡仔吼无靠山咧，啊，做代志比家己较惊吓啦，顾着东顾着西啦，啊，对家己较无信心，所以呢，阮老母常常甲我提醒啦，查甫囡仔做代志袂使咧丢毒不前啦，惊死惊命。蛋咧惊死，棒咧惊飞，无自信。上个早听到参悟这个俗语的台湾歌谣，是细汉的时阵，那到这个暗头啊，脚手洗完，食完暗顿，就去庙口啊，伫迄个路边，吼、哦，听这个卖药啊，的民间艺人弹这个月琴，唱着藏西歌啦。这藏西歌就是应用歌语里底江湖调，歌词中间有这个虎死老皮，人老命，鸟为失望，人为财死啦。啊，这就是民间上界典型有关着做人道理的这个俗语咯。完成，好死老皮啊，人啊老命的，讲到当今无，的世间里，鸟为失望啊，人啊为财死。想真多人搁着海海，四种好气是心何来啊？伊好死老皮，人老命，劝人伫这个生前应该多做好事啦。好，死后才会当留着咱的美名啦。鸟为食亡，人为财死呢，是劝人唔通亲像鸟啊，无分有毒无毒，安物件乱食，啊，煞来失去性命啦。咱人就爱生财有道啦，唔通有贪婪之心，害人害己，带来这个灾祸啊。民间要普遍流传着四句联、四句七言诗的时代，伊的内容应有尽有啦。其中《藏西人生》这类呢，就经常
会采用做俗语来做伊的素材，亲像做人第一日守本分，一年之计日在伊春，一家要旺着好顺，一生之计日在伊困。人咧第一小本分，一年一计在一寸，一家咧要旺着好顺，一生一计在一困。为个人、家庭、时间做事的态度，提醒做人的基本原则啦。爱好台湾歌谣的朋友，差不多拢知影有一位台湾民谣歌王老祖，也使讲是上界敖应用这个俗语哦，俚语应用伫这个歌词内底的创作歌手啦。老祖自细汉就真爱唱歌，伫伊小学五年的时阵，老爸就来过身了。为着要负担家庭的经济，对十六岁开始，伊就伫电台唱歌赚钱。十七岁就开始参与着全台湾的巡回演唱了。为1960年代，老祖就大量运用着台湾传统的念谣、俗语、吉特拉话，就是歇后语啦，搬嘴音，就是咱咧讲的绕口令，等等，自然个呈现伫伊半念半唱的这个歌曲中间，和伊的歌甲伫民间大众的生活连接做伙，引起共鸣啦！哦，伊用这个“一样米饲百样人”这句俗语做歌名，佮安插伫歌词内底，就是一个上佳好的例啊！世间算来几落十亿人，五花十色的拢嘛无共款。来讲性情品行的这几层，干那一样米啊，饲啊百样人。哈哈，半讲半念啦哈。一场米饲百样人，这句俗语呢，意思是讲，咱一般人虽然拢同款是靠食米饭来生存，但是每一个人经营人生的态度，甲成长的经历是无同款，自然就形成各式各样的人啦，有无同款的价值观，甲着行为咯。老祖所唱的歌，同款应用这个谚语做歌名，甲歌词，也佫有落落长的一年换二四的头家啦，啊，甲着什么甘蔗好食双头甜啦，哦。其中这个甘蔗好食双头甜是一首情歌。甘蔗好食嘛，双头甜哦。阿娘啊，对阮嘛有啊情啊意啊。我的心内暗欢喜，你的心袂放心开。咱双人相爱情意味。这首歌借着甘蔗好食双头甜做引导句啦，
来讲到男女情投意合的恋情。其实啊，在咱台湾民间较早有一句“甘蔗无上头甜”呐，这个谚语，意思是你讲甘蔗总是头较甜，尾较正。比如讲世间的种种啊，总是有难得两全其美的这个遗憾呐。后来在咱民间文学应用头顶，有人甲化不可能为可能呐，用甘蔗双头甜来表达着一种不可能达成的境界，甲着期待。早前有钱阁有能力的查甫人，常常有用这个娶大某小姨来表示讲财力饱、派头粗这种情形，表面上是享受家人之福，其实呢，真难两全其美啦。乡村的思想机就是用到，哎呦，甘蔗好吃，伊就上头甜啦。用这句伫插伫这个歌词内底，来半讽刺，就想要娶大某小姨，会当思想机的查甫人啦。思啊思。思啊思相依，日日开花啊，伊都绿啊得青。大伯那娶了啊，伊都娶细，伊啊哩都哎呦喂。谁娶来人人爱哎呦喂，哎呦放山那大伯伊都可怜，大伯你都哎呦喂。欢迎继续来收看《Formosa 音乐厅》，声声拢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今日和大家来分享的主题是歌谣中的台湾俗语啊。曲调来自原住民流传伫南部。1960年代被唱片界改编，流行伫都市的民歌啦，臭名人家讲。伊的歌名本身就是一种谚语啊，形容着弱势者，若无自不自量力啦，向强势者来呛声挑战，最后一定是输个土土土啦，甚至自取灭亡啊。一边聊，草尾啊，人家讲这个内底呢，甲唔认老、少想要追求青春少女的老不休啦。比如做家工，甲青春活泼的姑娘，比如做草尾啊，描写着这个聪明俏皮的小姑娘，戏弄着老乌狗这个趣味的故事啊。人生六十啊，你都唱古调，无意食老，你都如电流。看到小娘，你都面巴油，害我恶人，你都老风流啊，你都那爱油啊，你都老风流。
草莓人加工，咧加工拼搏跳，咧草莓人加工，咧加工拼搏跳。人吃老，你都先爱惜，唔通变成你都老不休。若是爱我，你都做朋友。啊，可惜你是爱伊都断嘴，只要你都若爱摇啊，你都断啊嘴啊手。草莓人加工，你加工皮薄条。啊，草莓人加工，你加工皮薄条。这就是把这个草莓人加工来做歌名，甚至应用在歌词，这俗语应用在歌词里底啊。1946年出生在花莲县富里乡的林文龙，在1971年，伊以自创的词曲，甲着家己演唱的华语歌曲《幽情》，展现出着伊多面向的才华。伊一生的作品有华语、台语，甲着电影的歌曲。主要诉求是这个社会甲着环保的议题啦。算讲一位非常重视着人文关怀的创作型的歌手。伊所创作的《一枝草，一点露》，就是运用这句俗语做开头句。劝人拄到困难，唔通累积，只要向上，志气又存在，绝对就有好将来啦。人讲一枝草是一点露，唔通讲无法度。小小的失败，若袂忍耐，迄大坑啊，你就吐吐吐。劝恁大家，啊，劝恁大家，一枝草是一点露，露水若唔烧，滴落土。看到少年定青春，认真打拼才有前途。认真打拼才有前途。是啦。小小失败，就忍耐，认真打拼，才应该啦。台湾谚语“一枝草，一点露”，意思就是讲，啊，连一枝草啊，上天都会赐予伊不断阁活落去的露水啦。天绝对袂绝人之路，只要认真打拼，一定有一条生路通好行啦。在我们近代的台湾创作歌谣里面，郑进一是一位奇才。他出世在这个台南县新营镇，本名叫做郑俊义。因为唱歌他的开口亲像日本名歌手松进一，所以他取个名叫做郑进一。早期先是写甲唱华语歌曲为主啦，到甲1993年，郑进一出版了台语的专辑《孤家寡人》，才展现着伊伫台语歌谣方面的创作才华。专辑的第一首《胭脂马拄着关老爷》，也就是取用台语的俗语来做主题的歌曲。民间这个俗言啊，恶马恶人骑，胭脂马拄着关老爷，是伫比如一物克一物啦，强中自有强中手啊。
关老爷就是关公啦，关羽。胭脂马就是赤色的马，也就是赤兔马啦，是真歹解驯服的一种马。但是呢，佫较凶猛的赤兔马，当着英勇善战、正气逼人的关老爷，也敢那会当乖乖听伊顺从听命咯。海水会干，石头会烂，咱冬天有酒醉。你无嫁，我无娶，咱爱情无变卦。可比咧阿摩陀敲着沙，念甲遐尼歌。可比胭脂马拄关老爷，安排甲遐尼吧。你讲你是门，我是船，我是出世要来乎你做伴。你讲你是我的心肝，无人会答，甲咱拆散。虽然使用俗语写歌的模式，不是主流啦，数量嘛不真多，但是出名的歌，也算不少哦。巧妙运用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，由陈碧潭作词作曲的《爱拼才赢》，由陈国德作词、吴振怀作曲的《六月挂彩皆有心》。挂彩吼，正常的生长期是伫这个冬天十二月左右啦。六月生产的这个挂彩咧，因为不是冬季的蔬菜，是袂当结这个菜心啦，所以用这个六月挂彩皆有心来形容虚情假爱的爱情骗子啊。另外，新生代独立乐团蓝潭演唱的《希望》专辑内底，由陈泰祥作词作曲的《良心》歌词内底，嘛取到俗语“抬头来，三尺来，有神明”，请你来爱生命啦。啊，伊就是来劝咱人啊，爱多做善事，有功名啦。这拢是典型的一挂例啦。随着时代演进，生活中也要使用到台语、言语，搁会当运用伫这个歌曲内底的少年朋友，用讲是愈来愈少咯。这是毋是嘛算是咱台湾民间文学的损失啦？甲着母语文化的遗憾嘛。欢迎下礼拜同这个时间继续来收看《Formosa 音乐厅》，声声拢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